400多年来，开台澎湖天后宫就一直伫立在此，庇佑小岛居民。而超过400年历史的澎湖妈祖圣像究竟如何呢？跟着我们一起进入内殿，了解更多故事。我们是天后宫，所以中间供奉的当然是妈祖。那妈祖在我们澎湖天后宫里面有所谓的大妈、二妈、三妈，然后前面还有以前的所谓的署任妈祖。那一座庙之所以会有这么多分身，那往往是庙有信徒有需求，或者它有不同的任务。基本上正殿妈祖是正殿的，是最大的，也坐镇在庙里头不再动。而后二妈三妈，以我们澎湖天后宫来讲，二妈三妈她可能会因为任务需求不同而请他们出去。那后来又有所谓的署任妈祖，专门任务型的代表，所以就比较轻便一点。我们澎湖天后宫是所谓的金面妈祖。那妈祖一般来讲有黑面妈祖、金面妈祖跟粉面妈祖，有一种讲法是他们来自不同的原乡，譬如说来自湄洲啊、来自泉州啊，或者来自其他地方，有这种颜色差别。啊，也有人认为金面妈祖是所谓的当时封为天后官方的身位，所以比较丰腴一点，脸是金色的；而粉面妈祖身材比较修长，是年轻的得道之后拜的那个时期的。那么黑面妈祖，是有人认为他是在救苦救难的时候说黑面妈祖，这个是在台湾地区有这么一些讲法，这也让我们看到了妈祖信仰在很多信徒的心目当中，除了香烟很盛之外，还有信徒赋予他很多的意义。尊贵的金面妈祖代表开台澎湖天后宫的崇高地位，而正殿两侧神龛所供奉的神灵也很有澎湖在地特色。我们的龙边是所谓的玉林宫，供奉的是祝生娘娘。那澎湖的妈祖庙跟澎湖的其他庙不同，就是祝生娘娘的旁边还有婆姐，有12位婆姐。各位如果有机会进去里面看的话，你将会看到婆姐那个袍子底下，他们是抱着小朋友或者背着小朋友，除了这边求子他保护之外，这些婆姐帮忙照顾小孩子啊，所以有各种类型，有不同的讲法。基本上他就是帮助我们，那满足我们信徒、满足妇女的这个求子事啦，或者拜保平安这样的需求，这样信仰。然后在天后宫正殿的西侧，就我们从里外往外看的右边，有所谓的节孝祠。那么这边里面拜拜的主要是一些过去贞女、烈女、劫富、烈妇。那这边一共我们所知道的里面大概供奉了323位。排位在台湾。台湾本岛某些庙宇也会供奉当地贞洁烈女的牌位，但像开台澎湖天后宫这样特设节孝祠，彰显古代妇德的实在不多见。话说在1838年的时候，那时澎湖有个代理通判叫魏燕仪，他在澎湖西边里面，怎么看到那澎湖那么多的贞洁烈女，为什么不给她进到天后宫里面供奉呢？那时候1838年，魏延仪召见皇帝处置了，准了才在。到春秋二季的时候，官员来祭拜妈祖，祭拜完再来祭拜这个节孝祠的这个牌坊。